好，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我们的那个网红6号手机直播音效卡。那这是我们的那个配件哈，大家看一下，这是直播线跟伴奏线，好，都一样哈，都是3条杠的了哈。那这2条线，直播线、伴奏线是可以互换的哈。直播线跟伴奏还有充电线，好，充电线在这里。这个 iPhone 的话，当然就是像这是 iPhone， 好，这是 iPhone， 那我们就需要，因为现在大部分的 iPhone 都没有耳机孔了哈，所以我们可能就需要像这样子的转换头去把它转成怎么样？转成耳机孔。啊，这个线最好买原厂的哈，原厂或者我们网络天空也有卖。那这时候我们看到这个机子后面呢有一些孔，那我们看一下，啊，这边是那个话筒，就是麦克风的意思的哈，话筒1、2，话筒1、2，好，可以看到话筒1、2在这边，然后这里是耳机，好，耳机、耳麦。耳机加麦克风哈，有带麦克风的耳机就加这里。那这是耳机，这2个其实都可以用了哈。那伴奏是伴奏孔，手机1、2、3，这接就是直播手机，啊，直播手机要接在这里，啊，伴奏手机，啊，这是手机的接口，你们选一个来接。那这是 OTG 的接口，也可以接电脑。那这2个都可以充电，好，可以看到哈。那如果我们是走第一种接法是 3.5 的这个接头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直接把这个直播线的，就是直播手机接这里，那另外一端就接我们的 iPhone 的这个转接头上去，这样就可以把直播的手机接进来。那伴奏的话就接伴奏孔，那刚刚已经讲过，伴奏孔就在这边啊，把它接上去。那伴奏就接我们的伴奏手机。好，这样子的，这样就完成了手机的这个直播手机、伴奏手机的这个连接。然后我们记得有几个那个要注意的地方，就是说我们的直播手机啊，在直播之前要把 APP 要划掉，哦，让它的机体能够空间能够释放出来。然后呢，手机还要重新开机，哦，重新开机才能够让这个手机的这个运作呢，能够最顺利，哦，这也很重要。那这是第一种接法。那如果你这边要接，我们不接我们的伴奏手机，你要是接麦金塔的耳机孔，或者 PC 的电脑的耳机孔也可以，哦，平板也可以，都是要 3.5 的头。那如果我们是要 OTG 接口的时候，我们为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一个线材夹，它是 Lightning 接口，这边是 USB， 这是充电，这个 Lightning 充电口。那我们怎么样跟这个用 OTG 的方式跟我们直播手机相接呢？那我们把这个头线材夹这个头接上去啊。那这边这个是我们这个网红6号本来就有的充电头，然后把它接在这个 USB 这个头上面。然后另外一端呢，就接在这边有些充电，还有一个电脑 OTG 跟充电，我们就接在这个左边出来第2个孔这边。那这个梯形的，大家要注意这个方向，不要接错了哈，这样才插得进去。如果反过来是插不进去。那这样接好之后呢，我们再找这个 iPhone 的充电头，iPhone 充电头，把它接在这里。那另外一端呢，这个线另外一端再是从我们的行动电源啊，比较不会有杂音。那大家看到现在已经手机开始充电了啊，开始充电了啊，开始充电了。那我们的这个声卡也在充电啊，就是这样子。只要这里充电的话，2个直播手机跟这个我们的网红6号声卡呢，同时就充电。那我们可以把这个电源打开啊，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把这边当做17UB 啊。开播使用哦，当然有一些 APP 不支援了哈，比如说欢乐，语音啊，Google Meet 啦，
那像 LINE 也不支援哈，Mia 啦，一些软体 APP 软体不支援 OTG， 可是有一些是有支援，因为 OTG 的这个音质是比较好的。那这是我们伴奏手机，那伴奏手机当然是还是要伴奏线的哈。那但是我们的伴奏线就可以从这边进来，那伴奏也可以用蓝牙哈，这些蓝牙在闪，如果配对成功，蓝牙就不闪。不闪的话，就配对成功，就伴奏就可以蓝牙进来。那这边如果说我们要接伴奏进来的话，就这样子，这样子。那这个是伴奏可以怎么样进到我们的什么？这边有个伴奏，伴在这边，大家看到这边写个伴奏两个字，我们就这样就线就接好。那当然我们的这个耳机当然还是要接上，耳机的话，我们把它接什么？接耳麦或耳机。那如果大家怕耳麦会干扰的话，就接什么耳机耳机或耳麦这两个都可以，那接耳机那话筒的话，就是我们的3.5的话筒都可以接在这边它可以接一张话筒话筒就可以接这是一个接法这是 OTG 的接法OTG。那如果你 Google Meet 啦、Mia 啦一些声波为主的一些 APP 都不支援这种 OTG 的接法。那我们就要回到刚刚那个前面那个接法来接所以大家要知道 APP 有没有支援再来用 OTG 数位的 OTG 接法。好，那我们继续为大家讲解那现在我们把麦克风接上来了然后我们这个也把这个直播手机接到我们这个录影的手机上面来了所以这一条我们现在是用这个3.5的线，那伴奏手机也接上去。那伴奏手机这边可以开音乐的话，就是这样子大家可以听到声音进来，这边可以开大。然后我们这边有一个伴奏音量可以关小、关大，有没有？我们现在放原唱进来。看昨天的我们走远了，在命运广场中央，还可以消原唱。那模糊的肩膀越奔跑。现在取消消元音，这样把消元音再按一次。现在是消元音模式，所以声音呢是有原奏是原唱是有被消掉一些，但是不是100%被消掉了那其他的歌曲有的是根本就消不掉，有的是会消得很好，所以不一定直到70-80%的成功率而已。好，那现在又取消消元音了那其实很多 APP 它本身也可以消元音的那如果我们现在按闪避的时候，我一讲话的时候呢，背景的音乐就变小声。我一讲话背景音乐是变小声。大家有感觉到这就是闪避的功能。那我们现在要把伴奏把它停止。那我们现在继续为大家讲解现在是原声模式。如果我们用专业就是什么小回音。现在回音进来了大家把回音开大会在这边，回音会变小在这边回音变大在这边灯也会跟着跑然后中间有看到这个混响就是回音回音它就只能在那控制。那流行的话回音会更大， KTV 的话回音更大那如果是喊麦的话是低音加重低音加重，然后把回音关小，低音加重。那我们也可以在这里也有高低音这里是麦克风的高低音，这是麦克风的音量大小麦克风可以变小声也可以变大声一般在中间左右啦那原声是这个声音原声是那用专业的话是这个声音，那回音可以开大大家可以感觉出来那回音也是要适当啦那这是你听到的声音，这个录音音量跟监听音量这个两个很重要。监听音量是你自己听到的声音，我们回音关小些你听到的声音可以很大声，录下来的声音也要几乎要全开建议你全开，不要关掉。关掉的话就是说你在直播的时候万一有突发状况，有人闯进来你的门房间或者说你不想让观众听到现在发生了什么声音，你就可以赶快把录音量关掉录音量关掉的时候就等于是把直播的声音关到0就算你自己有听到别人也听不到。那反过来呢，你可以怎么样自己
不想听到声音，但是别人都有听到，所以这个两个是分开的。至少录音要你一定要全开，你自己要不要听大小声，是随便你自己的斟酌，好不好？那伴奏音量就是我们伴奏进来声音的大小。那另外呢，有一些像蓝牙，像这蓝牙在闪烁也就是蓝牙你开的时候，就是说打开蓝牙它不闪烁的时候，配对完成。配对的话，它应该是这台是19了因为蓝牙抓19，ABCD 的19，抓到的时候就不要用这条伴奏线，这条伴奏线，这个伴奏线就可以不要用伴奏线就不要用，这条伴奏线都不用用，就是直接蓝牙配对，这样也可以，那内放是接电脑的时候才会用到，所以用在手机上这一台接电脑的时候当独立音效卡的时候。开内放才有它的功效，把内部的声音录进来，放出去，把内部声音呢收进来，然后录下来或者是直播出去，内放是这个，所以你现在开不开都没有关系。那萧云畅刚刚讲过了，那现在是女变男的声音，这是女变声刚是男变声了说男变声，那变声的程度这边有个旋钮。就说变声调节，我们可以调这个声音也是可以做个变化。女生也一样这是一个中间是一个这边又另外一个它也可以感觉出来不一样这个一样是女变声，就不同的层次了男变声也一样对不同的感觉不同的人好，那如果我们不想要变声的时候，就直接按什么？按专业或原声跳过来，那这边都是一些串场的音效了一共有12个。那这音效的音量是由这个旋钮控制。我怎么这么好这么好看怎么办？让我吧，没有办法，我就是这么强大。追不上我吧。5、4、3、2、1。I have some things to say, so take it on my way and listen. Turn me up, 'cause I can't. 这个特效音量，我刚刚讲过，这个可以调整它的大小了你可以调整它的大小你觉得鼓掌声太大声，你可以关小声一点那这边是有电音的电音的话就是你唱歌的时候，它会有一个尾巴或整个它的调性会变化，所以你按下去的时候，它会跟你讲贝 A 大调啦。颠 B 大调啦这边也会跟着切换这不是升降 key 这升 C 大调升 C 大调现在是 D 大调，反正那个调性不一样了，你唱出来的电音也不一样比如说我们如果正常的没有电音的时候是像这样子。如果有一天我们再见面，我们给音。如果有一天我们再见面，那你就会听到电音不一样，那你就可以唱。那回音也，这个是降噪，就刚忘了讲，降噪的话就是说，你把这个高切低切了就是说把麦克风呢变得比较安静的感觉，四周围的环境比较不会那么多那这样子呢？会让四周围的，就是因为你把低音频跟高音频切掉，所以它就会降低这个四周围的噪音，叫做降噪。那你唱歌的时候建议你不要开因为开的时候呢，虽然它可以降噪，四周围声音比较安静，但是唱歌音质会比较差所以如果除非是很吵的环境不然的话建议是不要开很吵的环境你可以把它打开。就是说你会发现四周就安静下来四周安静下来
好啊，现在我们为大家，现在是用这个闪避，把闪避关掉。当我朝着反方方向向走走去去，，在楼梯的角落找勇气，抖着肩膀不禁问自己，在哪里？曾经听见我